朋友们，我是圆圆导演。今天我们要煮豆酱干旺鱼哈。这个豆酱干旺鱼的材料，我们需要的有：干旺鱼一 KG，羊角豆五十 g m 豆干一百六十 gram，番茄一百六十 g m 大辣椒三十 g m 红葱头五十 g r m 蒜头二十 g m 豆酱一百 g m 小酸橘两粒。 柠檬叶两片，香叶两片，水一百三十 gram，盐十 gram，精五 gram。我们第一步啊，我要先开火哈，我的锅我要倒油，我要先开火放它热。现在我们倒进来，我们开火。 那个鱼哇、啊，热的时候不是？我们现在来弄鱼哈，不要卤那个阿三跟盐一点点，因为等一下我们要炸，要炸那鱼，我们卤一点点盐。还有这个阿三片，升级了，我们的升级，我们要按进来，卤卤一下哦。 để cho chúng ta luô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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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Đây là rất nhiều nhiều mặt tại được sắt nhiều nhiều lần ít dầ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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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朋友们我们现在等那个油热不是我现在要切那些东西哈菜呀那些豆干啊，t o m 我先切好来哈朋友们因为那个油还没有热过哈 全部给它切好来，辣椒。 还有白蒜泥。 我们的油也是热的哈、啊，朋友们，我们的油热了，我们的鱼要放进去炸哈。 我们的鱼呀、啊，大概炸到它金黄色，我们就跟它翻起来哈、啊，就煎多一边。朋友们，我们看哈、啊，看我们的鱼金黄色了没有？我们要翻过一边啊！啊，像这样啊，我们翻过一边来了，翻过一边。 煎到那一边哈，煎到金黄色不呢、哦？朋友们，我们现在来看它，看那个鱼一边的金黄色了没有？如果它金黄色哎，就可以拿，可以拿起来煎多一下哦。

OK，朋友们，现在我们要拿起来了哈。那个鱼也是金黄色的，我们要拿起来。我们这鱼拿起来的哈。

看到它出香味，我操出那个香味了不是、哦？我们就倒那些羊角豆啊、豆干，我们就倒进来哦。现在还没。

mình đã tô can, để sẽ tạo chân lại Hồ mình đã diện vi tiền, để sẽ phân chân lại Sau sau ít xíu rồi Hồ hẳn xiang vi tàu 然后我们的豆酱，我们也是倒进来。哇、哦，更香了味道。水哈，朋友们，我们水也是倒进来。然后，我们的鱼呀、啊。 xem hầu đã gang wang y asa tạo chinh ngại y chi em xiang wi tao cho nắng gang wang y hên hỗ trợ 焖汤滚。大概焖有两分钟，这样就可以了。朋友们，我现在要拿那个，这是一点点它，它看够咸吗？ 不够咸，我们也可以加盐一点点了。嗯，够味，很好吃，够咸，差不多也好了，一下子呢，容易煮，朋友们。 朋友们，我们的豆酱干旺鱼哈、哦，现在啊，大概它的汤啊，它的汁啊，也是越来越少了哈、哦，煮多一下锅就好了喽。OK，朋友们就是这样哈，我们的豆酱干旺鱼就熟了，我们就拿起来。 很好吃、啊，这很香啊！朋友们，我们的豆酱干万鱼煮好了，现在我们就要来吃它，看怎样。 Hello，朋友们，我们的豆酱干万鱼就煮好了哈。现在我们就要来测，我们要是看味道如何来吃，吃哒吃，拿，来<拿>一,一只。吃，很好吃哦。嗯，你看<只>、嗯、这个大汤色哦,哦，好吃，拿一点点汤，拿一点点它的汁，拿，<好>哦。

偏重口味的话，这个很好吃、啊，够味，还很够味。姜红好吃吗？哦、好吃，好。味道很够，有一点咸，有一点。 นั่辣有点酸คุณ朋友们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视频哈谢谢你们哦然后希望你们可以给我一个 subscribe comment 还有先给朋友看哈谢谢你们谢谢